这个开源社的这样的一个出品啊。那我这边再简单讲一下，又有一些新面孔啊，就是我们这一次呢，其实是一个跨境的合作，就是呢我个人啊，我叫林吕强，叫 Richard 啊，社群的外号叫强哥啊。那其实我以前很多年在 Cost Cup 都是志愿者、志工，然后呢也参与，从2009年开始参与 Cost Cup， 每年都来，今天是第11次。然后后来呢，我到大陆去工作之后，在大陆也搞了开源，所以我们今天就是一个大陆叫开源社啊，有个那个就是这个社群的名字叫开源社，我们就搞了一些事情。然后类似像 Cost Cup， 我们在大陆也搞了一个叫 Cost Con， 就是中国开源年会。所以呢，其实就是反正我穿梭在两岸吧，就是也在大陆做开源的贡献。那今天早上就邀请到几位的开源社的成员，然后也有邀请到一些就是开源社的一些赞助商，然后还有像是那个他们都搞开源的，比如说我们待会儿要讲的这一位呢是阿里巴巴，然后呢他们讲的内容就是那个Rocky MQ， 然后呢就希望说也把一些大陆的一些专案跟项目，然后带到台湾来给大家做一些认识。所以说，那现在那个就我们就掌声欢迎立起鹏啊，然后给我们带来这样的议题。可以哈，好好好。我开始，好，谢谢吕强，谢谢这个我们开源社这边的邀请啊，我有这样一个机会能够到我们台湾来做一次分享，这是我第一次到台湾。好，那我今天分享的题目呢是 Apache RockMQ 的过去、现在和未来。然后可能我在分享之前，我想先简单做一个小的调研，就是在座的朋友有了解过RockMQ 吗？有听说过 RockMQ 的吗？能举个手我看一下吗？有用过像 RockMQ 同类的产品，你比如像 Kafka， 像 RabbitMQ， Rock 哇，这么多，好像都是用 Kafka 的。OK， 那我大概了解了。好，行，那我今天就开始我的分享。我今天主要是想跟大家分享一下Apache RockMQ 的一些这个基本的情况，以及我们 Apache RockMQ 在全球尤其是在大陆的一些企业的应用情况，以及 Apache RockMQ 社区的一些进展，包括 RockMQ 后未来的一些技术的发展规划大概是这样子这是我个人的一个介绍我叫立起鹏好吧，没有写名字抱歉，我叫这上面有写我叫立起鹏，然后我现在在阿里巴巴工作然后是这个 Apache RockMQ 的 PMNC member 也是我们中国社区的发起人然后我们现在还发起了一个标准，国际标准，在 Linux 基金会下面叫 Open Messaging， 我是这个标准委员会的一个成员然后在阿里巴巴之前，我是在国家电网中国的国家电网公司工作过主要也从事的是一些这个标准化以及中间件的一些研发以及架构型的设计工作这是我的一些我的一个履历。OK， 这是一个简单声明好，那我们正式开始就是我刚刚讲到我包括三部分内容。好，那我是因为在座的大部分的这个朋友都没有了解过 RockMQ， 那我就简单介绍一下 RockMQ 它是一个什么东西RockMQ 的话呢，它是一个云原生的 Cloud Native 的一个消息队列，其实它跟 Kafka 是属于一类的产品，都是 Apache 上面的一个顶级项目它是最初是源于阿里巴巴，然后我刚一会儿会讲到 Apache RockMQ 的历史，它是在2016年的时候由阿里巴巴捐献给 Apache 基金会，然后2017年成为一个基金会的顶级开源项目大概是它的一个历史。那关于这个消息队列的一个简单的一个，这是一个简单的模型因为我昨天晚上参加我们这个 Cost Cup 的一个酒会，然后我发现好多同学没有用过消息队列，我就大概又画了一个简单的模型它是这样子，就是这个整个其实Message Queue 它的主要的功能都是这样子，它的一个核心的功能就是做通讯嘛，然后它会
你比如说很多的不同的系统之间的通讯啊，它会以 PubSub 的这种订阅发布的这种模式能够支持不同的子系统之间的通讯啊。这说这边的 system 有可能是一个大数据一个大数据的框架，像 Storm Spark 啊这种框架，或者是说数据库啊不同的，或者 NoSQL 的数据库啊，像 Oracle MySQL 这种关系型的数据库、啊、都有可能，或者是说一个分布式系统之间的不同的模块之间的通讯啊，都可以啊用 RockMQ 来实现。那 RockMQ 它是它啊还有一个 title 是说它是一个金融级的流消息级流数据的平台，也就是说 RockMQ 其实在全球尤其是在大陆它在金融行业用的是非常多的，因为它有一些比较好的特性，更就是说更能够支撑金融行业的一些业务啊。一会儿今天有两个案例我会讲到啊，后面我会再讲。那 RockMQ 的它的就是因为大家也知道，就是消息队列 MySQL 这个领域其实还有蛮多的消息中间件。那 RockMQ 它有它自己它既然诞生，它有它自己的特点或者说特色。大概总结了一下，就是下边的第一个的话呢，就是相比其他的或者是我们跟 Kafka 相比的话呢，它的消息质量比较高一些，就是它就是在这个消息的它的在这个就是我们消息的保证可以保证消息不丢啊，还有一个就是它的时延比较低啊，就是点对点的端对端的时延，你比如我是订阅到那边的我发布消息到那边订阅消息之间的时延非常低啊，这是它的一个优势。还有一个就是它稳定性非常好，因为这可能是与它的架构有关系啊，因为 RockMQ 的话呢，它是它的所有的它不赖于任何的第三方组件啊，它主要是有两个组件，一个叫 Name Server 是命名服务器，还有一个 Broker 是用存储啊，基本上就是它是完全是自运行的啊，它的从我们整个的用户的使用角度来看，它的稳定性非常好。啊，这是第二个它的优势。第三个就是它的消息类型非常丰富啊，我说的消息类型是它不是仅仅支持我们的普通消息，它还要支持顺序消息啊。顺序消息主要是在一些你比如说我们正常的 MySQL 的 Bing Log 同步啊，这数据库之间的同步，它可能需要一些顺序性啊。你比如说还有它会支持事务消息啊，会支持演示消息啊，然后等等这样一些特性啊，这个也是它的一个优势。那现在很多有一些专业件，它可能不会支持这么多的这个我们的丰富的消息类型啊，这个大概是它的一个简单的讲一下它的一个优势吧。那我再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消息队列的一个应用场景。应用场景的话呢，其实我们主要的应用场景是上面这四个应用场景是比较就是在消息队列里边。或者是 RockMQ 它应用的比较多的第一个就是 communication， 就是通讯。当然通讯这是一个消息队列的基本功能，它主要就是用作通讯，用不同模块或者是不同子系统不同的组件之间做数据通讯。那这是它的基本功能。后边的几种的话呢，是它的一些衍生的场景。你比如说第二个像异步解耦，那异步解耦的话呢是消息队列它主要的一个应用场景之一。它做的事情是说我们这个随着我们这个信息技术的发展，我们这一个单体的应用就是一个非常庞大的单体应用，包括我们阿里巴巴最初也是一个单体的应用，那演化成分布式应用之后呢，它可能会有很多的模块，这个模块之间还会相互的调用。你比如说给大家举个例子，就是那我们在正常会在我们的电商平台或者是你比如说淘宝或者天猫上去下单的时候呢，我们前端的用户下单之后可能会它会关联到后边很多的中子系统。你比如说像订单的话，它会关联支付，会关联交易，会关联优惠券库存等等这些子系统。那这个子系统之间如果我们正常用户下单之后呢，它会顺序的去回调这样一些子系统，然后所有的子系统你比如说完成扣款完成库存扣库存等等这些操作之后呢，才会返回给用户。那这个如果是说我们的分布式系统非常多，这个系统力度拆的比较大的时候呢，这个各个系统之间是饱和性比较强，那它的可用性会下降，因为某一个子系统一旦有问题的话，会影响整个我们用户的体验所以说这时候引入消息队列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作用就是做解耦。那这个系统与系统之间的通信是通过消息队列异步完成的，不是同步的调用。那这样的话呢，就会非常大的程度上去去提高这个系统的可用性。还有一个就是它会由之前的串行的调用变成了并行了这样的话呢，它整个用户的响应性也会非常好。这是它的第二个应用场景。第三个应用场景就是我叫消峰填谷。消峰填谷的应用场景是说你比如说我们会
尤其是电商类的啊，会定期的组织一些活动啊，一些你比如说大促啊，像大家应该都知道双十一啊，是阿里巴巴的一个啊淘宝上主打的一个活动。那这样活动它会有一个场景，就是说它会，你比如说在零点的那一刻的话，它会有海量的这样的客户，他冲进来，就冲到系统里边来，他去同时发一个请求去购买，发生这个购买。那这个时候可能就是整个系统的前端要扛非常大的并发量啊，有可能同时的 QPS 可能到十几万几十万的样子。那这个时候其实如果把这所有的用户前端的请求都打到后端，你比如说都打到数据库上来的话，可能数据库就会崩溃，或者它压力会非常大，会宕机啊，会等等出这样那样的问题。那这个时候的话，我们其实就是在前端跟后端之间是需要一个缓冲的。那这个时候的话呢，RockMQ 可以充当这个缓冲的角色。而且就是在阿里的双十一基本上每年都是用 RockMQ 来支撑像双十一这种双十一这种交易的这个前端的这个海量的请求啊。然后在双十一的话，我们是从我之前做过统计，从2012年开始到现在为止，到2018年啊，就去年双十一的时候，整个天猫的消息的当天的交易量超过2万亿啊，应该接近3万亿的样子。就每一这一双十一当天啊，就是整个消息的交易量是大概是这样子啊。这个就是也是 RockMQ 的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应用场景啊，消费天股啊。然后还第四个就是异步处理啊，就是要日志处理。大家知道，在一个比较非常大型的网站或者平台上，那对于用户行为的监控是非常重要的，这可能会影响到一个公司的策略啊，然后包括它的盈利模式啊等等这样一些问题。那 RockMQ 在这个里边它起到的作用是说，我们这些用户的行为可能是需要一些大数据框架做一些分析啊，你比如说像 Spark 现在会或者 Flink 用的比较多。那这些数据框架做分析的时候，它是实际上它这个数据要经过一个数据采集啊，数据处理啊，再到分析的过程呢，这个中间 RockMQ 在起作用，它可能会做一个数据传输的组件，它会你比如说像跟 ES 啊或者这样的大数据的采集工具，像 Flume 这种对接啊 ，ELK 啊这种对接的话呢，它会跟这大数据框架对接之后，大数据采集工具对接之后呢，发到这个我们的RockMQ 这种消息系统，然后由消息系统再分发到前端的大数据框架或者是数据库啊，这是它的一个，也是它的一个典型的应用场景啊。还有一个应用场景就是说啊，像数据同步啊，下面这四个是上面的四个是比较传统的一些应用场景，那下面这四个是比较新的，最近啊，随着我们技术站的发展又衍生出的一些新的应用场景。那你比如说像数据同步，数据同步说的是说 RockMQ 作为一个数据传输的工具啊，它可以在不同的数据组件之间做自动的数据传输啊，你比如说像我们比较大型的系统都会做异地多活，对吧？两地三中心啊，不同的中心之间它可能要同步数据，而且要实时同步数据。那你比如说我可能在假设在高雄有一个数据中心，在台北有一个数据中心，那这两个数据中心做数据同步的话，我两个中心之间都有不同的数据库的集群，对吗？那 RockMQ 可以完成这两个数据库集群之间的自动的数据同步啊，这是它的应用场景。还有物联网应用场景的话就更多一些。 RockMQ 的话呢，现在我们会支持一些物联网的协议，像 MQTT 这种物联网协议，那它可以就是这样物联网的设备会原生的可以把消息直接发送到像 RockMQ 这样的消息队列，然后由它再推送给后端的一些服务，也就是它是一个IoT 设备到云端的一个入口啊，这是它的应用场景啊。第七个应用场景像微服务治理啊，微服务治理这个后面会再讲，就不多讲啊。还有包括 serverless 是最近衍生出的一个比较新的技术啊，这个我也是放在后面再去介绍啊。大概就是跟大家简单去聊一下 RockMQ 的一些应用场景啊。那再跟大家介绍一下 RockMQ 的历史。RockMQ 的话呢，其实我刚刚讲到是在2013年的时候啊 ，RockMQ 是第一次发版，发了一个是3.0啊，因为是这样的，这个是因为之前的时候呢，它是沿用了阿里之前的，它是源于阿里的 MetaQ 呢到2.0，然后到3.0的时候，我们做了一个非常大的架构的重构，然后呢就发了一个3.0的版本啊，当时就已经在 GitHub 上开源了。然后到了2016年11月的时候啊，到这块十一月的时候呢，我们是将Apache RockMQ 将 RockMQ 捐献给了 Apache 基金会。然后呢作为一个项目在孵化，到了2017年的9月份
Apache Rockham Q 正式从基金会毕业，成为一个顶级的开源项目，这是它的一个历程。那我们其实Rockham Q 在毕业之后，其实受到了全球的非常多的国家的非常大的关注，像中国像新加坡、泰国俄罗斯、德国日本等等，和美国，包括很多国家的一些开发者呀，包括企业都会关注 Rockham Q 它的一个发展。有的企业会用 Rockham Q 去做一些生产上的认证啊、POC 呀等等，或者是用于他们的企业去支撑他们的业务。到我们2017年之后，我们发展的速度会比较快一些。大家如果关注我们 GitHub 的话，就会发现。然后我们去年2018年的时候发了一些像消息像事务消息像多语言的 SDK， 现在 Rockham Q 的语言它是 native 的语言是 Java 啊，它现在可以支持 Python、Go、Node.js 啊、PHP 等等我们常见的语言都可以这是去年的项目，包括 Spring Spring 的项目然后我们去年也会支持。今年的话呢，发版速度更快一些，今年已经发了两个版本第一个就是 ACL 就会支持这个逻辑隔离我们的一个健全的功能，以及消息轨迹的跟踪因为大家知道它会支持不同的模块之间的这种交互的话，对这个消息轨迹的跟踪是非常重要的，因为一旦某条消息丢了，那我怎么总要知道哪条消息它在哪会有问题，或者说它的耗时比较长的话，也会去检测出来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和现在会支持多副本基于 Raft 协议的一个项目叫 Deleter 这个还有就是我们今天发起了 Connector 等这样的一些项目这个是 Rockham Q 的一个历史情况。那好，这个前面其实讲了 Rockham Q 的基本情况然后后面我会讲一些 Rockham Q 用的一些具体的案例给大家看一下。然后其实讲案例之前，我们首先先简单聊一下企业的技术选型大家知道，其实我们一个比较大的系统在做技术选型的时候主要无非就考虑这几点第一个就是需要设计一个高可用、高并发的系统。那你比如说像金融、像证券行业，就是它可能还需要延时非常低因为它要涉及到股票交易这样一些操作，那这个可能是考量的因素。还有一个就是当然是分布式系统是吧，也需要应用解耦，会降整个提高系统的可用性，最好是可伸缩的、可扩展的，对吗？还有一个就是还有一个异构集成，就是有可能我的系统还会跟很多第三方的系统，你比如说像银行然后你比如说像电商肯定会跟银行打交道，对吗？它需要跟对接银行的第三方的系统或者一些其他的系统只有牵扯到不同的异构系统之间的集成还有一个就是可能像阿里这种比较大的电商系统，它会考量一个因素，就是你这个效益队列的消息堆积能力怎么样。我说的堆积能力就是你能不能同时去堆积很多的消息，而不会影响整个中间件的消息系统的一个吞吐量这样一些吞吐量，或者是你的QPS 整个负荷情况不会受很大影响，这个也是一个考量的因素这个就是我列的几个我们企业做消息队列选型的时候的一些考量的因素那我下面介绍一下，那 Rockham Q 它在这里边它会有一个什么样的优势然后以及它还有哪些不足的地方，我会再跟大家分析一下。第一个就是说到这个高可用跟稳定性这一块Rockham Q 的话呢，它本身其实我觉得这是它的一个最大的优势，就是稳定性比较高这个主要是原因它的设计是非常简单的你像 Kafka 它是依赖于 Zookeeper 的，那如果是在座的可能会用 Kafka 比较多的时候会发现 Kafka 有几个问题。第一个就是加上第三方的组件 Zookeeper 之后呢，它的运维的复杂度以及运维的成本会高很多。还有一个就是Kafka 它在不同的就是如果是 topic 的数量非常多的时候，它的这个抖动会非常大。你比如说我正常的话，如果是我一个企业我现在用100个 topic 的时候可能没有什么问题，如果 topic 到1000个或者2000个的时候，那这个时候它可能会出现一些抖动或者是出现一些就是不同程度的假死这种情况呢，我们其实我也分析过这种情况。我核心原因还是因为Kafka 它自己的一个设计的机制就 Kafka 的话，大家知道它应该是它现在是每一个 topic 会对应一个 partition， 对吗？一个 partition 会对应一个 log 文件。那这样的话呢，其实在比较少量的 topic 的时候是
不会有太大问题啊。如果但是如果 topic 比较多的话，你比如说要几千个 topic 的时候，它可能需要加载非常多的一个数据文件，因为现在消息队列的底层技术都是用了超型的 page cache 嘛。page cache 如果加载非常多的时候，它会吃掉非常多的内存啊，导致一些虚存的交换啊。如果是你的磁盘不够好的话，会它肯定会这样有这样的一些就不同程度的这个卡顿的啊，会导致这个系统的稳定性下降。那 RockMQ 在这其中它有一个比较大的优势，就是它这个存储的机制跟Kafka 还是不太一样的，因为它的RockMQ 的一个 broker 上所有的 topic 它是用一个文件系统的，就是它是写一个文件，我们叫 commit log， 它是写一个文件，它不会写很多文件。这样的话，你即使有非常多的 topic， 它也不会出现这种非常就是线性的突然下降，突然它的可用性或者它的吞存量突然下降，它不会出现这种问题。大家看一下，就是这个是这张图是这张图我们是有一个用户滴滴啊，不知道大家了解吗？滴滴是在大陆非常流行的一个打车的公司啊，它跟Uber 是做的是一样的工作。那它其实它在做技术选型的时候，它会做了一些考量因素的发现。它发现就是像 Kafka， 它你比如说最上面这个是 Kafka 的啊，这次一组是 Kafka 的，它是你看一下这个不同的线段呢表示它的吞吐量，不同的颜色表示 topic 的数量。越往上 topic 越多，他发现你看 topic 非常多的时候吞吐量突然会下降。那第二组这个是 RockMQ 的，它基本上它的敏感性就没有那么强，它不会随 topic 的数量增加而下降。那这个就说的是 RockMQ 的它的一个可用性的问题，就是说它在这种情况下它的可用性会非常高啊。还有一个就是消息的质量啊，因为每 RockMQ 的话呢，因为它是天生的诞生于交易系统，它每一条消息都要 ACK， 会有一个 ACK， 所以说它整个的消息质量是很高的。堆积能力就不太讲，因为堆积的话呢，本身通过双十一的验证，我相信这个都没有问题。还有消息类型比较丰富啊，它现在可以支持我前面讲过的这些消息类型，就像普通消息啊，像你比如说事务消息啊，像演示消息，这个其实是基于诞生于交易场景，基于交易场景衍生出来的一些需求。这个的话，你像 Kafka 这种消息组件，它本身它的诞生是在社交里边做日志分析的，它不会太开啊这样一些关于核心交易的一些feature， 所以说这个也是 RockMQ 的一个优势啊。还有一个就是部署比较简单。那最后讲一下 RockMQ 的不足。 RockMQ 其实现在也有一些不足啊，就是它的生态还没有那么丰富，那我们现在其实也在完善。你比如说它可能对一些多语言的支持的话，虽然我们现在也做了一些努力，可能在某些语言上支持力度还没有那么好啊，包括一些文档可能还没有相对的完善啊，这个也是我们社区后边要做的一些工作。这是 RockMQ 啊，包括我们现在 ActiveMQ 以及 RapidMQ Kafka 的一个对比情况，不同的非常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啊，这个就不再跟大家去细聊。好，下面我讲两个 case 啊。第一个 case 是想讲一下平安银行。平安银行的话呢，是大陆应该是top 级的银行。它其实它最早的业务是做保险，但是从近几年它会又衍生了一些银行的业务，它现在也在做银行的一些业务。那其实平安银行是 RockMQ 的一个开源的非常大的一个用户，它基本上全线的像平安系的，包括平安银行、平安人寿、平安保险、平安歌记啊等等这样一些，它的一些子公司全部都全线用的 RockMQ。 它现在就是当然是用的场景非常多啊，我就举几个例子。第一个就是说啊，这是它的一个平安银行的一个 APP 的一个截图啊，这是我们用户做的一个分享，这个截图并不是我的啊。然后这个是平安金行架构师的一个分享，就是你比如说平安银行打开 APP 的时候，它一些热数据的加载，因为它要同时我们正常用银行的 APP 都知道我们要显示余额，对吗？如果是我们要买一些基金类的产品，会显示基金或者贵金属的话，就是它这些我们的每一个数字可能代表一个子系统，那它如果要用一个界面展示出来，其实这些子系统这个数字都是子系统通过消息队列，通过像平安银行就是通过 RockMQ 推到这个 APP 上去的啊，这是它的一个相当于异步解耦的一个应用。那还有一个就是平安银行它有一个单独的业务叫公司理财，就是说正常我们发工资之后，那我们的工资的产品可以委托银行去给我们做一些理财啊，又买一些基金等等。那这个工作的话呢，其实是 RockMQ 它需要牵扯到的是银行的这个系统跟理财系统之间的交互，而且是一个异步的交互，对吗？这个中间也是用 RockMQ 啊。而且这个还有一个特点是说它是用了演示消息的功能，因为我们正常发工资的时间其实是相对是比较离散，各个公司发工资的时间都是不一样的，但是我们正常的
基金的购买的时间是固定的，所以说它中间有一个时延，它用了 RockMQ 的演示消息，它会定时去，就是说我哎，我这个发送了，我收到这个工资之后呢，会发一条消息，但这条消息不是现在马上被消费者收到，而是到一个固定的时间再让消费者消费到啊。这个那这个 feature 其实就是 RockMQ 非常特有的一个演示消息的功能啊，这个还是应用在了这个平安银行，嗯，这是一个。还有一个 case 就是我要讲下一个 case 之前先讲一下图啊，这张图是。其实大家看非常的复杂，这是一个微服务下的一个调用链啊，就是每一个节点是一个微服务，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是调用的一个过程。整个过程来讲的话呢，就是我想讲的是微服务啊，微服务像 Microsoft Service 这个概念提出来之后，当然用的也很多，但是其实随着现在应用的程度的加深，它会诞生一些问题啊。你比如说啊，我这微服务如果是出某几个微服务出现故障之后呢，它会影响整个的调用链啊。这个的话呢，就会整体去降低系统的可用性。那这个我想说的是，现在 RockMQ 的话呢，它也可以解决一些微服务的问题。那我们有一些用户也会做了这方面的一些实践啊。你比如说，我像这个用户是宏观人寿，是大陆的一家寿险公司啊。他的诉求是这样子的，他公司的话呢，有非常多的业务系统非常复杂啊。你比如说他分几个区啊？你比如说像对外的互联网区啊，还有核心区啊，以及他的业务区啊等等，分四五个区。它不同的区之间可能是不同的子公司去管控，它可能是用的是不同的数据框架。有的公司，有的子公司可能是用之前的老的 ESB 啊，企业服务总线；有的可能是用新的一些微服务框架，像 Double、像 Sovereign Cloud 的这种微服务框架，就是不太一样。但是呢，就是它前端要做统一的调用，这样的话呢，就牵扯到前端去做调用的时候啊，那可能每一个你比如说我这个官啊，像官微这种调用，它可能调用不同的组件，它可能需要用集成不同的 SDK 啊，这样非常繁琐。它可能用户有可能会既访问 Double 服务，又访问 Spring Cloud 的服务或者其他的服务，那这样的话呢就会产生很多问题，包括就是不同的服务之间它需要有一个注册中心，这个注册中心的话呢也会出现一些故障，会影响它的高可用。所以说它就基于 RockMQ 打造了一个它叫边缘总线。这个边缘总线的核心理念就是，它其实它是正常的我们的这种 RPC 它是一个同步调用，对吗？它是把同步调用做成了一个异步的方式，通过发消息的形式去是去实现这个同步的调用啊。这个是通过 RockMQ 来做的啊，不同的边缘的不同的区域，它会集成一个 MQ 的 proxy，通过 proxy 啊，这样的话再去调RESTful 形式去调这个微服务。这样的话呢，就是它会有一个整体的规划，之后的话呢，对整体的微服务系统的可用性啊，以及这个我们的整个的这个监控成本都会有一个很大程度的降低啊，这个是可用性会提高，然后成本它的整个监控的成本会降低很多啊，这也是一个用户的一个实践情况啊。再讲一个是关于滴滴的。滴滴的话呢，它是这样，它是也是基于 RockMQ 来去构建的它的一个微服务的集群啊。这张图是滴滴的一个消息的一个负责人去画的一张图。因为它这个它是这样子的，滴滴现在的业务的话呢，正常的就是离线的一些大数据的分析它还是跑在 Kafka 上，但是一些在线的交易以及在线的一些监控它是用的 RockMQ 啊。这个是它的业务现状是这样子的。你比如说像一些司机端的一些这个轨迹的监控啊，以及它的一些我们正常用滴滴打车的一些交易场景的一些服务之间的这种调用的话，它其实是用的是 RockMQ 啊。大数据的一些日志的监控它还是用的 Kafka。它中间的话呢，它是实际上它自己做了一个，因为它自己做了一个 proxy 啊，它有一个 proxy 的一个 cluster。做一些这样的话呢，它前端你看它有开发了不同语言的 SDK， 这个是它自己开发的，因为它用的非常早，它在它使用之前，我们的多语言的客户端还没有上线，所以说它自己开发了一些多语言的客户端，像Go Python 啊 PHP 这些它是自己开发的，然后呢，它会基于这个 proxy 再去做一层调用，啊，这是滴滴的一个实践情况，跟大家做一些简单的分享，嗯，好，前面的话呢就跟大家讲了一下。我们 RockMQ 的一些案例啊。那我第三部分呢会讲一下我们RockMQ 的社区的情况。
社区的啊，这是我们社区的阿帕奇的官网啊，这个是红色的是网址啊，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一下，里边有我们的一些 documentation， 包括我们的一些版本的发布啊，一些文档，一些大家如果有兴趣可以体验一下。这个是 RockMQ 的 contributor 啊，就是我们整个 contributor 社区的话呢，现在是有当然现在PMC 是有12位啊 ，committer 是有21位，contributor 这个数据现在有更新啊，应该是超过300位的 contributor， 就是这个在整个阿帕奇的这个整个的我们的这个 project 里边，应该还是比较活跃的。那再说一下我们现在近期的话呢，我们是非常鼓励一些在社区里非常活跃的一些开发者在各个城市成立一些所谓的城市社区啊，通过城市社区的自发的组织一些活动呢，去这个吸引更多的开发者去一起来贡献代码呀，然后大家一起来去做开源啊，然后大概这么一个形式。现在可能其实全球的很多城市都有这样的社区的存在啊，你比如说像北京、上海、苏州啊、深圳、广州，大陆的会比较多一些。那我们今天计划会在也想在台北去成立一些这样的社区啊。目前也是想寻找一些关于 RockMQ， 这也是我这次来台北站的一个目的啊，是想寻找一些喜欢 RockMQ 的一些开发者，然后我们一起来去。也是能够希望 RockMQ 能够赋能到台湾的一些企业包括今年会在像美国的布法罗，我们也会去想去，现在正在去筹备去成立这样的社区，以及东京啊，这都是我们的一些计划，关于城市社区的。这个讲的是我们现在 RockMQ 的一些生态项目啊，我们因为基于 RockMQ 诞生了非常多的生态项目，我们的目标今年可能会有50个，当然现在会有我简单介绍一下，就是前面的这些的话呢，可能是去年就开始做的，后边是今年的啊，有一些像多语言的项目啊，像我们每一个项目其实都是社区的一些全国各地或者全球各地的贡献者，然后他们来去自主维护的一些项目，像多语言的一些项目啊，包括关于 Kubernetes 项目啊，包括关于普罗米修斯的呀，关于 Delager 的呀Connection 等等这样一些项目，就是因为 RockMQ 它要跟很多的，大家知道，就是我们在分布式系统里边，不可能有一个系统它自己完成所有的工作，必须要有跟其他的系统做集成啊。然后呢，这些项目其实是支撑RockMQ 跟其他系统做一些集成的项目啊。如果有兴趣的同学啊，也可以一起加入进来，我也非常欢迎我们台北这边的同学。这个就是我们其中的一个项目，就 Connector， 就是我们前面讲的，它是做数据同步用的，它可以自动的把不同的大数据框架或者大数据组件之间的数据自动的做一些自动的传输最典型的一种场景就是两个 MySQL 之间可以同步数据，对吗？可以或者 Hadoop 跟 MySQL 或者是说跟一些大数据框架之间这样的一些工作我们的 Connector 可以去做今天我就不展开讲，如果是有兴趣的同学可以联系我，或者上我们官网也可以可以看一下。最后跟大家分享一张图片，是这个是我们一个技术生态吧，给大家做一些分享，就是我们未来 RockMQ 还想做哪些事情，现在做了哪些事情这个想跟大家做一下分享。那未来 RockMQ 的话呢，我们是希望 RockMQ 能够在端边云这三端能够支撑端边云一体化的一些我们整体的计算格局。那其实端的话就是 IoT 端了，这个大家应该都比较理解。然后 RockMQ 的话呢，其实我们后边会原生的去支持一些主流的物联网的协议，当然包括 MQTT， 我们现在有一个专门的项目叫 IoT Bridge 去支撑 MQTT 的协议原生的去支持。还有一个，其实当然大家知道，在物联网的这种场景下，其实它对 RockMQ 这种效率队列提出了非常多的要求，更高的要求。你比如说它需要更高的并发量，对吧？因为设备是更多的，对吗？它需要支持不同的物联网协议当然它在这个吞吐量等等一些期望，还有一些别的要求。那 RockMQ 在这方面也有相关的项目去做支持。还有一个就是在边缘端，在 Edge 端的话呢， RockMQ 的我们会集中去 fork on 到这个，在有限的资源的情况下会提高 RockMQ 的一个吞吐量然后以及它的一个点到短到端到端的时延这个是 RockMQ 在做的。我们现在其实在边缘端也有一些应用那云端的话呢，其实我是分了几层然后这最中间这一层是 RockMQ 的核心，像 PubSub 这个订阅发布，这是它的基本功能。基于这个的话呢不好意思，然后我们现在还要做的一些工作是标红的，是现在要做还没有做的。你比如说我们像要做 streaming， 还要做 KV，
就是我们发现应用到物联网场景之后呢，有可能消息队列的话，如果是支持存储的话会更好一些，就是应用可以直接去通过 SQL 的形式或者是通过 KV 的形式去读，直接去读取消息队列里边的数据，那这样的话可会更方便，不需要你直接再去导到大数据库里边去啊。这个后边我们会再做一层 KV， 甚至会支撑 SQL 啊，这是这样一个工作。还有一个就是 connector， 就是我前面讲到的不同事件的同步。还有一个就是 event 我们也会支持，像 event driven 这个数据事件驱动，因为后边的话呢，我们觉着我前面提到的 serverless 我们觉着这个是技术生态有可能会是云端的未来，所以说我们希望通过 event driven 的这种加上 event driven 事件驱动的这种机制呢，能够保证去跟 serverless 的一些框架，像 OpenVSS 这种框架打通，去支持它的一些丰富的消息的触发。大家知道 serverless 它一个有两个方向，现在我觉得是非常重要需要加强的。第一个就是快弹技术，就是你能够怎么样在更短的时间弹出一些更多的进程，因为 serverless 它主要还是说做弹性伸缩的嘛，对吧？一个 function。那还有一个就是它需要支撑不同的更加丰富的数据源，就是你比如说我有可能会有一条 MySQL 的变动，记录的变动需要触发一个 serverless function， 有可能是一个 Hadoop 的一个消息的变动啊，或者是其他的存储啊、文件系统啊等等。那 RockMQ 在这里边可以赋予 serverless 框架不同的数据源的触发能力，啊，这个也是我们想做的事情，啊，后边也非常欢迎，如果是有这些方面比较感兴趣，物联网啊，或者是说流计算或者 serverless 感兴趣的同学，也能够一起加入进来，能够把我们这个 RockMQ 我们一起来做啊，做得更好一些。好，这个主要就是我今天想分享的东西啊，然后最后就是我的联系方式啊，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然后我们可以再做更多的交流。我也不知道在座同学们就是不知道大家喜欢用哪种啊，我就列了这个，有一个是微信的，还有一个是 Telegram 的，然后大家啊，我今天分享就是这些，谢谢大家。好，谢谢李启鹏。有没有问题？有没有有问题举手哦，还是你有没有问题要问大家？哎，请问那桌上有麦克风，拿起来按钮。哎，这个好先进。就是因为 RocketMQ 在现在是 Apache 的开源项目嘛。对。那因为贡献的方式有很多种，就是因为一般来说一个 Junior 的开发者，不知道怎么去踏入开源贡献这一块，那怎么样是一个就是不管是不是加入 RocketMQ 或者是怎么样加入开源项目？哦，非常好的问题啊。是这样，其实我们觉得就是您说的这个问题的话，其实非常普遍，在大陆也非常普遍，有很多同学真的就是内心我就对开源特别的热情，特别有感兴趣，但是我就是不知道怎么加入到开源社区。所以说我们就是还是刚刚讲到的我们的所谓的城市社区，我们觉得是一个比较好的探索，就是我们希望打通开源的最后一公里，真的能够让很多的同学希望热爱开源的同学加入进来。所以说我们现在一个比较好的方式呢，就是可以加入我们的城市社区。那我们通过本地化的方式的话呢，会做一些步道啊，或者是吸引更多的同学加入进来。还有一个的话呢，其实我们也有很多的线上的分享，你像我们当然我们会依托一些软件做一些线上的分享，比如说我们一些新的项目的进展会及时的通知大家，以及我们社区会在各地去做一些 meetup， 就是做一些沙龙，我们会基本上现在包括台湾很多地方我们都会做，微罗台湾我们还没做过，未来我们会在台湾做一些分享这方面的啊，我们希望能够通过这种形式的话呢，能够让更多的想加入的同学加入进来啊。好的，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就再一次掌声谢谢李启鹏给我们的演讲，谢谢。